大家好，我是中国贸易会建设行业分会会长李礼平。我是浙江省智能协会理事长陈光明。我是江苏省智能协会秘书长黄浩良。我是正安环境商用部品产品线总经理潘竹栋。我是杭州新思路懒人奶设备有限公司总经理邱国明。我是六荣省电海鲜恒温机的总经理张志德。我是杭州热电器有限公司的副经理姚毅。中国智能及冷链展览会品牌会城经营联结，共话行业新趋势，共赢全球新未来，合作共赢，商机无限。2021年10月22日到24日，让我们相聚中国智能及冷链展览会。我们期待金秋10月齐聚杭州，共襄盛会。